哈里夫妇不分场合在女王灵堂前全程牵着手，引发温莎家族不满。俗话说同人不同命，即使是一母同胞的亲兄弟，也有可能走上完全相反的道路。威廉和哈里就是个典型的例子，一个是未来的英国君主，一个却被贬为庶民。哈里和梅根真是不分场合，在女王灵堂前居然全程牵着手，引发温莎家族大为不满。有梅根在的地方肯定有话题度，所到之处宛如个人 T 台秀，时时刻刻都想抢风头。四位王室成员亮相的时候跟粉丝们友好互动，但是也引发了不小的争议。哈里夫妇亮相温莎城堡外围花海的时候，就因为时刻牵手遭到质疑，如今出席威斯敏斯特大厅活动更是直接被推上风口浪尖。大众都知道哈里夫妇的感情不错，但是秀恩爱也要分场合，在国葬上过分亲密并不合适。其实这已经是传统，只要苏塞克斯公爵夫妇出镜的时候总是手牵着手的状态。从现场发布的公务照可以看出，威廉和凯特就更加庄重一些，并没有过分腻歪在一起。毕竟女王的葬礼姿势体大，所有的眼睛都盯着，这个时候秀恩爱肯定不合时宜。然而哈里夫妇却不管这么多，就算在国葬这么悲伤的场合还是忍不住表达爱意。不少网友吐槽这种方式显然更加自我，根本不把周围的人放在眼里，同时也忽视了大众的感受。虽然爱意需要尽情表达，没有必要藏着掖着，但是苏塞克斯公爵夫妇还是瞬间被推上风口浪尖。现场不止他们一对夫妻，其他人都可以保持克制，唯有梅根夫妇特别扎眼。尽管是否需要牵手完全是个人的选择，大家也不必要对哈里夫妇吹毛求疵，但还是引发了不少人的不满。即使站在原地不动，也比一直牵着手要得体。女王国葬这么重要的场合，哈里居然还是逃不过儿女情长。不少网友甚至觉得哈里没有责任感，甚至也没有基本的礼貌。从小在王室长大，公开场合的仪容仪态不可能一窍不通，但是哈里就是这么任性妄为，难怪不少网友吐槽哈里和梅根每时每刻都在秀恩爱，已经成为沉重的负担。作为王室成员，需要维护公众形象，哈里王子不光心甘情愿当小跟班，而且还一直跟梅根手牵手。之前出席公务秀恩爱，大众会为梅根和哈里点赞，这次却是恶评如潮。毕竟所有人都单独走出威斯敏斯特大厅，唯有苏塞克斯公爵夫妇腻歪在一起，在国葬上的表现实在是辣眼睛。哈里夫妇和威塞克斯伯爵夫人同乘一辆车离开，引发了网友的热议。哈里夫妇选择了卡米拉的御车，两兄弟时刻保持距离，看来关系还没有完全修复。不少王室专家表示，两位公爵夫人关系紧张，同框的时候梅根一脸高傲，凯特则表情克制，全程都没有任何语言交流。甚至离开的时候，哈里夫妇也是自顾自秀恩爱，无论徒步路行还是祷告仪式，这对王室妯娌都暗自较劲。尤其梅根更是放了个大招，离开教堂的时候突然给女王的棺椁行屈膝礼，强行加戏，立刻抢走了头版头条。事实证明哈里王子很没有安全感，甚至时刻都要牵着梅根的手，这样的亲密关系显然非比寻常。比起亲朋好友，哈里更在乎的是自己的伴侣，跟童年阴影有很大的关系。梅根性格强势又自我，这些在大众看来是妥妥的缺点，但却是让哈里痴迷的地方。骨子里哈里的心理年龄还停留在12岁那年，戴妃过世给他造成了不可磨灭的影响，因此即使在葬礼场合还是不愿意放开梅根的手，心理上对妻子产生了依赖。即便如此，还是引发了大众的热议，甚至温莎家族成员也很不满，认为是对女王的亵渎。梅根虽然不是个称职的王妃，却是个称职的妻子，很会照顾哈里的感受，时时刻刻都腻歪在一起，给了哈里足够的安全感，因此这段婚姻比看上去更加牢不可破。